装逼为飞起来，小心吧！注意看，面对已经倒地的日本狂人，中国勇士临门一脚直接踹翻日本选手。究竟发生了什么，让中国选手如此残暴不忍下死手？那是因为这位日本选手是出了名的捞金怪，仗着拥有一个空手道冠军，就在中国肆意妄为捞金挣票子，还声称中国的钞票最好挣，女人最好骗。在国内大大小小的搏击赛事都能发现这家伙的身影，只要不触碰到中国选手的底线，让原田显悟挣点票子也不过分。毕竟每一分钱都是挨揍挨过来的，捞金就好好捞金，侮辱中国功夫算是怎么回事？本就看不惯原田显悟的王彦龙，终于有了一次暴揍原田显悟的机会，王彦龙岂会轻易放弃？然而王彦龙这位选手可不简单，他8岁习武，12岁获得人生中第一个世界冠军，至今为止已经把中国功夫和自由搏击融贯在一起。身为一名地地道道中国功夫的传承者，王彦龙此生最痛恨的就是来华挑战的外籍选手，尤其是日本人。来到中国之后吃相实在是太难看了。既然王彦龙获得了这次暴揍原田显悟的机会，那么王彦龙必然会抓住这次机会狠狠暴揍原田显悟一顿，让其知道中国的钞票可不是那么好挣的。黑色短裤是日本选手原田显悟，白色短裤是中国武术的代表王彦龙。王彦龙不发威，是不是原田显悟就认为王彦龙是一个病猫？挨揍归挨揍，挣钞票归挣钞票，这是两码事。64公斤级自由搏击超级战的比赛，场上选手是分别是红方选手王彦龙来自中国，蓝方选手来自日本的原田显悟。刚才原田显悟做了一个典型的散打的一个技法，摆拳之后顺势做了一个抱腿摔的一个动作。场上看王彦龙的这个肌肉类型很好啊，从发力上扫踢包括后手踢拳，这个爆发力很强。而且我们发现王彦龙可以左右架互换，这个大的抡法。王彦龙的进攻幅度非常庞大，连续的拳脚进攻打得原田显悟有点无力招架。不过原田显悟是来华挣钞票的，并不是为了名利而打比赛。反观王彦龙可不管原田显悟是来干嘛的，来到中国挑衅就是不行，惹我中华者王彦龙揍你没商量。这观赏性。是的啊，我们看他的动作，转身动作这种非常夸张的动作用的也比较多，非常漂亮的动作。当然我们知道原田显悟啊，其实还有一个身份就是前日本 K1 名将小比类卷对支的这个得以门生。原田显悟就拥有一个空手道冠军头衔而已，转战自由搏击之后虽然是胜多输少，但大部分时间都是在挨揍。看似原田显悟是处于主动进攻的一方，其实挨揍的一直是原田显悟。核心的这个控制能力啊，不受破坏的情况下，再去发力，而且他每个动作并不大。刚才那一脚绝对带有私人恩怨，虽然有违规现象，但这一幕让台下的观众非常开心。于是裁判暂停了比赛，劝告王彦龙一定要理智。虽然对手是一个欠揍的日本选手，不管怎么说，原田显悟也是一个人，可以把原田显悟当成狗来打，但不能把他当成狗来对待。是我们场上裁判对王彦龙进行口头的警告，一定要控制住自己的情绪。到日本选手打法比较粘性很足，而且这个从第一局到第3局的节奏从来不会改变。如果细心一点的观众可以通过观察这个王彦龙的腿部哈，我们分别发现他的左腿外侧和右腿内侧有很明显的这个被扫击。中国的钞票可不是那么好挣的，弄不好钱没挣到还挨了一顿揍。王彦龙没有实施任何试探动作，全程都是猛打猛冲，找到机会就是一套进攻打出，根本不给原田显悟任何喘息的机会。王彦龙一定要注意保持自己体能以及节奏的分配啊。开始。第2回合刚开始，王彦龙就实施了一个360度回旋踢，这一脚差点把原田显悟给吓死。从出拳出腿的力度上来看，王彦龙绝对是在往死里打，根本就没想把比赛结果交给裁判。遭到猛攻的原田显悟唯有搂抱才可以保命。后手啊，轻轻命中，但是好像效果并不是特别大。
原田显悟的这个前手啊，今天用的很好，一直在放在这个打不过就算了，还敢主动挑衅王彦龙。一身正气的王彦龙岂会惧怕一个小日本？8岁开始习武的王彦龙，自身的传统武术招式非常精湛，只是没有寻找到一个合适的机会实施。这一个倒挂金钩只是开头小戏，重头戏还在后边呢。是一个类似于一个舍身踢没有做完整，在表现形式上有点像这种前滚翻。我觉得不管结果怎么样啊，这场比赛从这个动作的花样性以及这个和精彩性来说，我觉得还是可以打一个高分的。是的。原田显悟也非常沉着冷静啊，不管你的动作有多花哨。花里胡哨的进攻虽然没有起到相应的效果，但可以起到一个压制效果。跃跃欲试的王彦龙就是不敢发起主动进攻。打完进攻也是直接实施搂抱，根本不敢和王彦龙展开正面对拼。然而原田显悟所实施的拳脚进攻就像是在给王彦龙挠痒痒一样。原田显悟还是比较在自己的一个节奏范围之内的，并没有受王彦龙很大的影响。随着比赛的不断进行，王彦龙在主动打击上明显较第一局没有那么多高频率的动作了，反倒原田显悟的整个的进攻的节奏还是跟第一局一样。因为在做那些大动作的时候，其实是很消耗体能的。是的。王彦龙好像撞到了原田显悟的狗鼻子，不知道是狗鼻子还是狗牙齿，原来都不是，是撞到了原田显悟的狗嘴。经过裁判询问之后，于是便警告了王彦龙。本来就是王彦龙的无意之举，没想到原田显悟竟然恶人先告状。从双方的肢体对抗上来说，明显原田显悟这个身体的力量啊，不如王彦龙。但是原田显悟他有一个非常优势的特点，就是在出动作发力上，很会控制自己的节奏，让自己始终保持一个在不断打击的一种能量啊。那王彦龙因为双方再一次近身冲撞的时候，王彦龙的这个脑袋撞到了原田显悟的眼角。明明就是原田显悟用狗头往王彦龙脑袋上撞，但原田显悟却表现出了一副受害者的模样。不知道的还以为王彦龙触犯了什么比赛规则呢，原来是恶狗先告状。出血的情况。应该算是我觉得头额上面。因为我们这个距离要看得不是特别清楚。这次轮到场下的医务啊，对王彦龙做一些处理。双方的碰撞还是很激烈的。是的。来看看慢镜头回放。对。应该是额头的左上方。看我们的裁判，让裁判原田显悟一副生无可恋的模样，真想踹他两脚解解气。想挣中国人的钞票，还不让中国人揍一顿吗？看来揍一顿有点少了，至少要打原田显悟3顿5顿才解气。并不影响双方继续进行比赛啊，比赛继续进行。王彦龙经过刚才处理伤势一个短暂的一个调整啊，上来之后这个进攻越发凶猛。第3回合开始了，王彦龙所实施的进攻幅度相当之大，直接追着原田显悟暴揍。面对王彦龙所实施的进攻招式，原田显悟唯有逃跑和搂抱才能保命。想发起进攻，王彦龙却不给原田显悟任何机会。不过王彦龙所实施的进攻招式非常浪费体能，这一点王彦龙不得不多加注意。王彦龙现在发力每一次动作幅度都很大，而且这个动作的运行的轨迹路线也很长，所以会出现一个动作发力完整之后，双方就因为身体的惯性会冲撞在一起这么一种情况。所以我觉得对于王彦龙和原田显悟来说，一定要注意双方。不得不说，原田显悟还真有点实力，不然也不会单枪匹马来到中国挣钞票，冒着被打死的风险也要挣票子。看来原田显悟真的是疯了。反观王彦龙的额头已经流出了血，明明是原田显悟的狗头先撞的王彦龙，这家伙竟然血口喷人，说王彦龙违反规则。2块石头碰在一起的感觉。是的，卯足了全身的力量啊！
哇，再一次转身后摆，今天王彦龙的这些动作真的是很漂亮。这个有点看似王彦龙在实施转身后摆，实则是转身边拳，只是差点力量，不然原田显悟就不是被打退这么简单了。重新站起来的原田显悟感觉自己又行了，开始对王彦龙发起主动进攻，给对手重击的这种打击。原田显悟到现在打的动作的幅度也有一点略大，被王彦龙这种节奏带的有点达不到自己动作发力的这种状态了。双方都是每一次动作把自己的整个身体前倾的厉害。在那晃来晃去的原田显悟像一个过街老鼠，要不是比赛规则限制，真想把原田显悟围殴打一顿。虽然王彦龙所实施的拳头质量很高，但打在原田显悟身上，并没有起到想象中效果。不过原田显悟的抗击打能力真的很强。哇，王彦龙再次的，这是一个低躺的一个扫法啊。今天看，但是这种技术在我们自由国际比赛当中是不会计入这个评判的标准的，可以做一种扫地的破坏对手平衡的一个技法。双方纠缠到了一起。比赛结束了，原田显悟开始举手庆祝。看此情景，王彦龙也举起了双手。打满3回合9分钟，俩人的结果就陷入了疑问。不过王彦龙的表现确实很出色，从比赛一开始就一直在针对原田显悟做动作。接下来我们看一看本场比。最终王彦龙获得了胜利，成功教训了这个来华捞金的日本怪兽。那么王彦龙就化身奥特曼暴揍原田显悟一顿。如果满分是100分的话，你会给王彦龙打几分？视频到这就结束了，咱们下期不见不散。